咱们农民啊，真的太难了。种果子的时候啊盼丰收，丰收的时候又发愁。往年就像这样草莓啊，都卖好几十块钱一斤。今年啊，由于疫情特殊，都没人来收，特别便宜。像这种草莓啊，香香甜甜的，特别好吃，淡淡的清香，真的很好吃。如果你们喜欢吃啊，帮忙送个免费的小红心，关注一下我。